Welcome to Interesting， 我是你们的青衣。关于马斯克的太空梦已经说了很多年了，虽然从成立至今，马斯克和他的 SpaceX 经历过数次的失败，但却又在失败中不断的探索前进。在去年5月， SpaceX 公司最新升级的猎鹰版9号 Block 5 型火箭将孟加拉国的第一颗卫星送入太空，而就在今年，猎鹰号又升级搞事情了。上礼拜， SpaceX 的 CEO 马斯克在推特上晒出一张火箭图片，并称这是该公司计划的星际飞船测试版的概念图，从外观上来看就像是一个全身由不锈钢制成的大型子弹。而马斯克也表示，目前这款星际飞船正在组装之中，造成之后的实物将要比图片上看到的小一些，同时会在外观设计舷窗来提供实际操作，这或许就是航天版的买家秀与卖家秀吧。 SpaceX 计划将在今年的3-4月份的时候，在美国德克萨斯州发射场进行这艘星际飞船的亚轨道试飞，如果成功的话，将在2020年使轨道飞行变为可能。不过轨道飞行并不是这艘星际飞船的最终目标，马斯克计划将这款型号的星际飞船作为 SpaceX 公司的主要运载工具，最终取代已经成功工作多次的猎鹰号和猎鹰号重型火箭，并利用星际飞船搭载人类进行绕月飞行飞往火星，同时在太空里进行超高速的国际飞行。马斯克曾在去年11月接受采访说，未来的自己可能有70%的机会移民去到火星，并且自己的公司在7年后就会开发出火星航班，普通人也可以乘坐，但一趟的票价大约为$100,000。小编认为，即使在未来人类能够移民去火星，那也是土豪的事情了。大家还是努力赚钱，争取在有生之年凑够一趟路费吧。欢迎走进 Interesting， 好笑好玩有趣逗比的东西，我们这里通通都有，没时间见识了，快上车。